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天眼神的王大河。宝可梦 PTCG 简中终于啊拿到了。这第一批的 PTCG 的简中盒子啊，分为鹤、苍、泽三个补充包和我们的简中预组包。补充包呢又分为大号和小号。我呢在得知消息之后，第一时间就订了三个大号的补充包和这些预组。未来的几天我会分别做视频把这些盒子都给拆了的。那么咱们今天呢就先浅开一下这个大号的鹤补充包，看看我们能不能开到黑盆呢。OK， 那么我们今天呢先来开这个鹤。这个鹤的补充包呢在底下什么出率啊，我看底下都标注的很明确了，但是看不太懂。你看里面有什么卡，这侧面也有画啊，马夏多、基拉奇啊，这两个都还是不错的啊，比克提尼还是不错的。然后其他的呢就是希望能开到黑喷吧。为了能够今天让我们直接在这个补充包里开到黑喷啊，我把我繁中仅有的两张黑喷都拿出来啊，我们直接放在这里。这个大盒子的卡的数量呢要比小盒子要多很多，应该是一盒是600张卡。虽然看上去包不是特别多，但是每一包里面贼厚，这一包里面应该是有25张卡的，这里面可能开到火属性、超属性和钢属性的。我们话不多说啊，浅开一下第一包。后面我看到了一个闪啊，我们慢慢来。泡泡袋、火炎鼠、天然雀、小狮狮、胡帕、三合一磁怪、毒剑鞘、科斯莫古、种子铁球、多边兽二型。我记得这玩意儿不是叫多边兽乙型吗？未知图腾，打游戏的时候收集未知图腾这个过程还是蛮有意思的。阿罗拉的嘎啦嘎啦是火属性的，看到没有？蒂亚卢卡，这是我们今天开到的第一个双 R 蒂亚卢卡 G 叉。简中的这个闪卡在脚上这个位置都会有一个非常小的一个，可以说是一个防伪标志吧。蒂亚卢卡下一个啊，蒂亚卢卡下一个是究极异兽的铁火辉夜，然后再往下下一个，下一个是什么？灵境之心的奇拉蒂娜，这个是一包一个灵境之心吗？下一个哦，下面这个未知图腾呢跟刚才我们看的那未知图腾不太一样，这个呢据说是简中独有的罕贵，叫反闪。卡图的部分呢是没有闪的，但是在卡面的其他部分呢会有这个相应属性的这个 logo 存在。好，一个卡拉卡拉，第一包我们开完了。配率呢，一个 R 卡，一个灵境之心，一个双 R 和两个反闪。我们看下面的下一哦，我吓死我了，我以为下一个是高喊呢。下一个双 R， 双 R 的什么呢？暴飞龙 G 叉啊，暴飞龙 G 叉。下一个是什么？一个 R 卡的哦，基拉奇。基拉奇的效果呢是可以从自己牌库顶上5张卡里面挑选一个训练家拿到手上的，感觉配合的好的话用处还是蛮大的。下一个又是一个棱镜之心的哦，比克提尼。后面的一个反闪天然鸟和一个反闪的熔岩蜗牛，出了什么金鞭？先把前面这几个拿走啊，年美龙、熔岩蜗牛、机场、露奈亚拉。这才第三包就出了一个金的，刚还说呢已经很久没有开到过金卡了，金卡就出来了。但是啊，我们想要的东西还没有出，说不定这个里面还有我们的黑喷呢。这一包的这个闪位有点不太一样，不会又来个高喊吧。好的，下面看一下有没有高喊啊。妖火红狐哦，一个 G 叉太阳伊布。看下面这个，灵境之心啊，不是一包一个呀。哎，怎么接下来就是两个反闪了，一个反闪的心灵宝和一个反闪自爆磁怪。哎，这个里面好像也跟刚才那个配率差不多，我们开存的三包好像是运气特别好的情况。哦，又一个 G 叉的熔岩蜗牛。后面一个哎，马夏多，从手牌放到备战区的时候就可以使用一次，然后把自己手牌中的卡全部放回牌库洗牌，然后完事呢再从牌库顶上抽4张，还蛮强势的这个马夏多啊。不会这么一大盒子里面只有一个高喊吧。哇，好像这一包又是这种情况。多边兽乙型，二型进化乙型啊，蛤蟆，原来这个叫乙型，行，可以。啊，一个奈克洛兹玛，啊，反闪小火龙，哦，反闪小火龙还蛮可爱的哈。不会出了那个 UR 的露奈亚拉就没有黑喷了吧？这一包有东西，下一个，我靠 ，G 叉喷火龙，那是不是就说明我们马上黑喷就要出来了？呀，这包里面的反闪变成了闪光宝可梦，闪光的毒贝比。哎，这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它会吃掉我的高喊位置吗？我们看这一包啊，完了，这一包又没有，这一包看看后面有什么吧。哦，基拉奇，哎，也还不错。双耳啊，巨前螳螂，微妙啊，比较微妙。哦，一个反闪的小风雨小南。有一说一啊，这个反闪就让人看这个字就不是很好看了。还有高喊吗？还有高喊吗？高喊，我高喊出来了，高喊出来了，我靠，又一个高喊。下一个是什么？啊，一个双耳。哎呀，暴焰龟兽，我一直觉得这个暴焰龟兽这个头有点奇怪，说不上来的奇怪啊。下一个是什么 ？SR 高喊，哇，志愿者训练师，啊，古兹玛，哇，古兹玛全图，哎
哎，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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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刺激了，这盒已经出了两个高喊了，现在这盒子应该不止双高喊吧，应该是高喊还蛮多的吧，又出高了SSR 闪光宝可梦，那是不是就说明我们马上黑喷就要出来了？看一下属性，火属性。Hello, motherfucker！ 哎呀，抱怨怪兽啊，难受，我操！这抱怨怪兽真的好丑啊，这个东西看画我都不想看到它。正常情况下应该是四个高喊的，也就是说我们还有最后一个喷的机会啊，四个真龙。哎呀，一个闪的纸玉剑，这个也就是比那个毒贝比好看那么一丢丢啊，还差一个高喊啊。诅咒娃娃，哎，上来连个小闪都没有，有点难受。前面都挺好的，就是那个暴焰龟兽一出就给我干懵逼了。火爆兽，盖诺赛克特，本来挺高兴的古兹玛啊，出来了，这第四个高喊吗？凤凰技巧，牛的牛的啊，凤凰。再下一个 ，PR 啊，灵境之心啊，哎呦，灵境之心的基拉奇，难受啊难受啊，这包就没有。下一个双 R 的，哦，双 R 超梦，啊，要是个闪的超梦就好了。哦哟，怎么又是个闪光宝可梦呀？三个闪光宝可梦了，他不会吃了我的高喊位吧？后面疑似一个高喊，一个双R纸玉剑，哎，纸玉剑，你给我插出去！啊，又是个闪光的，闪光的自爆磁怪，嗯，大闪光宝可梦有没有？耶，黑色的双R，哎，又一个双R超梦，哦，大盒子闪是能重的是吗？就差一个高喊，就差一个高喊，双R的，哼，累累石，嗯。啊，怎么又一个闪呢？闪的金属怪，我现在好怕这些小闪把我的那个把我的高喊吃掉啊！这个应该是高喊，这是高喊，这是高喊，这是高喊，双耳，又一个喷火龙，两个喷火龙了，还有吗？好拉油！我现在看这玩意儿，我头疼，我嗯，还有高吗？高喊，高喊，最后一个高喊了 ，S R 闪超超能系是什么？诅咒娃娃，这嗯，这嗯，哎呀，这四个高喊就出完了，这就是，哎，难受呢。今天我们这个仓没有开到我们想要的黑喷，止步于此了。一个古兹玛还不错，一个 UR 露内亚拉也还行，这两个是什么玩意儿？要把它换成黑喷就好了。信口开盒，全网最有牌面的开箱测评节目。